先说一下向鼎吧，向鼎是这次进步最大的，他把公司的基本情况、土地、房产、商标、专利。将军。 将军，你在干什么？你嘴怎么了？你的嘴,你嘴怎么了？啊、这这这呃，我在做最近很流行那个章鱼嘴之舞。章鱼嘴之舞？这是你。 四五六七，最近在办公室很流行，有助于嘴部运动。啊，啊，嗯。啊，啊，啊，没什么事的话，我先走了。 干嘛这么看着我？哎！干嘛？哎，我刚才在想事情。明明是个大男人的嘴唇，怎么比我的还软？ 享受不满哼 你一直看着我干嘛？哦，那、呃、个，我我觉得乔总您今天真美。你有时间拍我马屁，不如把自己事情做好吧。好的。 天哪！天哪！我是怎么了？我是得嘴唇恐惧症了吗。给你变个魔术，看好了，等着。咚咚咚咚！好丑啊！大变猪头。嗯，挺像的。你以为这样就完了吗？吗我给你也长个儿。我不要。回来<呀>。我不要！太丑了。 下面呢，我们要开始一个环节，叫做“超级模仿秀”。啊！超级模仿秀！嗯。我叫什么？嗯。你叫啥？哦。听清楚。哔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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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噗。放哪的鸭梨就哪的泼，放哪的屁就放哪的屁就哼，换一个。 听清楚，三、二、一。小的白的兔，白的幼的白，两只耳朵耳朵多的竖了起来的的了，爱吃萝卜和大萝卜的菜。小老鼠，小老鼠，小老小 哎，撤了撤了撤了，这样可不行！哈哈哈哈哈！好了吗？好了。没事了吗？